对对。有关今日凌晨三时许，本辖中山路段所发生之伤害案件，本所获报后立即派员到场查处。经了解系杨姓及游姓男子因债务还款问题发生争吵，并衍生肢体冲突。杨男持短锯划伤游男右手掌及手指致撕裂伤，另游男持伸缩甩棍殴打杨男致头部撕裂伤。双方虽经送医后均无生命危险，且互不提出伤害告诉。本所仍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家暴嫌疑人依法就办。